女人第一次坐飞机，因为没系安全带，因此侥幸躲过一劫。飞机刚刚起飞不久，便开始剧烈颤动起来。当女人看向窗外时，下一秒飞机就被撞出一个大洞，只见空姐和前排的乘客一起被刮了下去，机舱内瞬间乱成一团。此时的女人由于没有系安全带，所以也被甩出了座位。丈夫试图想要抓紧女人，但由于飞机现在处于剧烈晃动的状态，两人很快就被分开了。女人再次被甩了出去，随后飞机便被炸得四分五裂，女人只能眼睁睁看着丈夫在自己面前消失，而她所在的这半截飞机也在迅速坠落。女人明白这次自己肯定是凶多吉少，可她并没有因此而放弃，她迅速回到座位上系好安全带，静静地等待着命运的安排。然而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女人竟奇迹般的活了下来。女人醒来之后便想要起身离开，可就在这时，她突然发现自己的腿已经不能动弹，她的小腿被一根铁棍狠狠地穿透，女人疼得瑟瑟发抖。即使这样，她依旧强忍着疼痛拔下铁棍，因为她想要活下去就必须得这么做。随后女人又撕烂自己的裙子，把腿上的伤口包扎了起来。她试图想要站起来，可剧烈的疼痛让她直接晕了过去。然而不知过了多久，女人被飞机的突突声所惊醒，这时她便发现一架直升机正在上空盘旋，女人瞬间燃起了希望。这时她也忘记了身上的疼痛，她扯下丝巾，慌忙走出机舱，然后使劲地挥动着手中的丝巾，向着天空大声呼喊。可此时开飞机的老头不仅耳聋，而且还眼瞎，他根本就没注意到女人的存在。女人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飞机越飞越远，她深深地陷入了绝望。可女人并不想就这么轻易放弃，于是她便准备返回机舱去寻找一些食物。可就在这时，眼前的一幕让她瞬间又心灰意冷。废旧的机舱内，一只老虎正在寻找吃的，女人屏住呼吸，生怕老虎发现她。她趁老虎不注意时，慢慢地挪动着自己的脚步。可不料她一个不小心便踩在了树枝上，瞬间引起了老虎的注意。女人被吓得不知所措。这时只见老虎缓缓地向女人走来，而她却站在那里一动不动，眼看自己就要成为老虎的口中餐。就在这时，空中却再次传来直升机的声音，老虎被吓得落荒而逃，而此时的女人也被吓得瘫坐在地上。等她稍作调整之后，便准备继续寻找出路。就在这时，身旁的一只玩具熊引起了她的注意，女人脑海里瞬间浮现出丈夫之前教过她的野外求生技巧，于是她取下玩具熊身上的胸牌，随后又取下胸牌上的别针，拿出别针在自己衣服上来回的摩擦，然后拿出一片树叶，把别针放在树叶上。她想根据树叶的转动来辨别自己回家的方向。这时女人又来到河边补充了水分，她用漂流而来的袋子装满了水，回到机舱内脱掉死去女人的衣服穿在自己身上，然后又做了一双合脚的鞋子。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女人便朝家的方向走去。好不容易踉踉跄跄爬到山坡，女人终于松了一口气，可谁知下一秒她却掉进了一片沼泽地。她拼命地挣扎着，可她越是这样反而却越陷越深。不一会儿，女人整个身子已经陷进去一半。就在这时，她使出全身力气，伸手够起前面的树枝，借助树枝的力量爬了上来。无奈之下，女人只能绕路而行，但这崎岖的山路对她来说更是艰难万分。好不容易快到山顶，可女人脚下一滑，她又直接滚到了山坡下。这时女人就彻底崩溃了，可想起现在的丈夫还生死不明，所以她就继续向上爬去。只见女人挪动着身体，一点一点向上爬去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女人终于爬上了陡坡。女人本以为翻过山坡就可以看到希望了，但谁料刚刚的那只老虎又出现在她面前。女人在和老虎四目相对之后，发现老虎并没有要放过她的意思，于是她便拔腿就跑。老虎见状也紧追其后，但明显2条腿是不可能跑过4条腿的。就在老虎快要追过来时，女人眼前一黑，直接掉进了深坑。随后她扶着墙壁缓缓爬了起来，可这时的老虎也在虎视眈眈地盯着她，可能是觉得想要吃这个女人太不容易了，于是老虎便扭头走掉了。随后女人就爬了上来，准备继续赶路。可刚走没多远，她就在路上看见一个皮箱，让她兴奋的是里面还装有打火机和食物。晚上女人就升起了小火堆进行取暖，随后她又吃了一些罐头补充了体力。吃饱喝足之后，她躺在火堆面前睡着了，而且还梦见了自己的丈夫。本来这次女人是和丈夫一起出来度蜜月的，但没想到却发生了这样的意外。此时女人脑海里浮现出跟丈夫在一起的点点滴滴，这些美好时光又给了她活下去的勇气。第二天一早，女人便开始继续赶路。吃饱喝足的她明显体力大增，很快女人就爬到了山顶。更庆幸的是，她居然找到了飞机的前半段，那正是丈夫所在的位置。于是她便迫不及待地来到水边，女人拖着受伤的双脚一步一步向水里挪去，迫切见到丈夫的心让她刻不容缓。直到走到水的最深处，女人才想到自己不会游泳。就这样，她在水流湍急的河水里拼命地挣扎着。果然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经过不懈努力之后，女人终于爬到了岸边。可她并没有找到丈夫的身影，而是发现了一把信号枪。女人拿出信号枪，把子弹装了进去，随后她便拿着手枪向山顶的最高处爬去。可由于刚刚浸泡过河水，女人浑身已经湿透，这时的她被冻得直哆嗦。于是她拿出塑料袋套在头上，这样温度便不会流失。休息过后，女人就继续赶路。可就在这时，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，于是女人就赶紧寻找避雨的地方。她走到一个泥坑面前，终于发现了躺在泥坑里的丈夫。女人赶紧跳了下去，她开心地扑倒在丈夫怀里。
这时，女人就从包里拿出两人的定情信，然后给丈夫戴在了手上。随后，她便依偎在丈夫怀里睡着了。女人被飞机的轰鸣声所惊醒，她这才从幻觉中醒来。原来丈夫早已经在遇难时失去了生命。女人看着丈夫凉透的身体，就再也绷不住了，她伤心的痛哭起来。伴随着直升机的降落，救援人员展开了最后一次全面搜索。听着直升机发出的轰鸣声，女人知道这是她活下去的最后一丝希望。在她伤心的跟丈夫告别之后，她满含泪水，拖着疲惫的身体拼命爬出了泥坑。听到声音后，女人迅速拿出信号枪，对着天空发射出一枚子弹。很快，救援人员便找到了她。他们把女人带上了直升机。这时，女人恋恋不舍地望着窗外，因为她知道深爱她的那个男人再也回不去了。于是，女人深情地跟丈夫挥手，做了永久的告别。她也明白，即使在以后的道路上再也没有了丈夫的陪伴，但她依旧要替丈夫坚强地活下去。